我早就听说，他们的蒋中正经常是越级指挥。有一次，他竟然把一个电话打到了前线的团级指挥部，命令这个团到另外一个地方去换防，结果那个地方就发了水，一片瓦地。<笑>这简直就是愚蠢的领导者呀！ 你要来杀我？你猜到了。我是故意给你这个机会。给我杀你的机会？想跟你说几句话的机会。那你说。我想问清楚，是你要杀我，还是藤原弥山要杀我？有区别吗？我曾经无数次被枪指着我，我都能活到现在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 那你倒是说说看。提<笑>管爱笑，不管什么时候，多笑笑总是好的。你要杀我，别干啥事儿，枪一响，他们都会听到，你逃不掉的。我再问你一次，是你要杀我，还是藤原弥山要你来？很重要吗？ 非常重要。你以为藤原弥山真的相信你吗？他相不相信我跟我没关系，只要他还要城防图就行了。横田勇，他想要见我的。不会。横田勇给藤原弥山的电报根本不是你听到的那样，他告诉藤原弥山，临时决断就算杀了你也没什么关系。看来，还是没有骗过日本人。 我还听说，中国军队内部派系林立，其实蒋中正的部队没有多少。所谓中国政府的统一，不外乎就是多收了几个军阀而已。恐怕，这就是中国人的面子。只要我们能够发起总攻，拿下腾德，这定会在中国军队产生巨大的震动。 就连城中的于鹏程也会不断地发出告急求援的电报。可于鹏程应该不会这样做。于鹏程不会，可我们在城里的人会替他这么做的。你怎么知道那个电文里面说了些什么？这些天来，藤原弥山都是当着我的面用的发报机，进行了一些简单的解码，大概的意思。 我都记住了。当我看到电报的时候，我就知道他根本不信任你。他之所以没杀你，是因为你的话能鼓动人心。你是一个很强的对手，跟他一样，能把握住人的内心。这算是夸奖吗？我想问你，你为什么杀魏秋风？ 魏县长是自杀，他是为了帮我取得日本人的信任。魏县长推断，日本人明天会有大动作，所以一定要在今天晚上搞清楚，那帮人到底是谁。看来他是白死了。魏县长没有白死，他用他的死，让我看见了所有的汉奸，每一张脸，我都记得清清楚楚。魏县长信任我。 信任我不会让他白死，就算藤原弥山怀疑我，也一样会被那张城防图打动。只是我不知道他会提出让我杀人。什么时候开始怀疑我的？我没有怀疑过你，是祥灵。祥灵，是他猜中的。那他现在一定很鄙视我。 没有，他告诉我说，你本性很好，一定有难言的苦衷。他让我拉你一把。他真的这么说的。每个人都会犯很多错。阮江、德里、桃林医院，每一次的战斗，活下来的都只有我一个人。我就像一个扫把星。
跟我一起出生入死的人全都牺牲了，就只有我活下来。若可以重来一次，我宁可去救他们，或者宁可自己去死。他们死了，可我比死更难过，就好像有一团火在我胸口里面烧。我不止一次地想过自杀，我觉得算了吧，还有什么好撑的？不过这些错误你自己都要承受，不能放弃自己。如果你放弃自己，就没有人可以把你拉回来。你要干什么？我相信你，给你一次改过的机会。救唐德，帮助我，还要救唐德无数的百姓。魏九峰把命都交给了我，我就把唐德所有的命都交给你。给你一次选择的机会，给你一次重新生活的机会。为什么要相信一个汉奸？因为你是香菱爱过的男人，你更是一个中国人。刘世民，别担心，你说的对，他就是走错一步，我把他拉回来了。都过去了，谢谢你们相信我。那间是谁？叫藤原弥山，就是你从街头把他救过来的那个人，他一直就在你家，逃离医院回来之后他就躲在医院里没出来过。原来是他。刘世明说他可以救你。米店。藤原弥山每一次都是在我那儿发电报，他每次发完电报之后都会把它撕碎扔掉，我趁他不注意的时候就把他们都捡回来重新粘合在一起。你把他的密电破译方式记住了？啊，还记得有一次你透露的公文来戏耍我，想让我在第二天开会的时候出丑。其实你只要看上一遍就可以背下来。啊，我翻译了每一条电文，其中有一条是这样说的：如果日本人感染了病毒，没有疫苗的时候，就可以拿这几种药来合成特效药。我不知道对你的这个病毒有没有用，但值得一试。我当了汉奸，是个罪人，但我想，正是这样，我才看到了这些电报。但愿能救你。刘世明，谢谢你。你赢了，你赢了。小莲，你拿这个配方去找医生，看看是不是有一线生机。我们不能待在这儿，要尽快离开这儿。你还要回去？是，到现在我们还不知道藤原弥山的计划是什么。如果我们不回去，他有所察觉，明天的事就会有危险。对，我知道的，你必须要回去。放心吧，我不会让他死的，他留着还有大用处。如果有人必须要死的话，那应该是我。你也不能死啊。走吧。
平安。怎么？乔真他拿了魏九峰画的假城防图，出城了。来不及了，我们管不了那么许多了。再不回去，藤原弥山会发现的。这样，我在外边等你。小林，立刻去找医生，哪怕有千分之一的机会，也要试试。一定要活着回来，等着我。你也要活着回来。我们都要活着，活下来。怎么样？有结果了吗？和平啊，确实是我的。果然如此。你说的对啊，他太善于蛊惑人心了，试图用香灵击溃我。但我已经按照你的吩咐，迎奉他，取得了他的信任。和平安最大的弱点，就是相信人的善良。其实。邪恶才是人的本性。你打算怎么办？杀了他，以绝后患。亲爱的斯，现在还不是时候，现在杀他，我会失去人心。明天行动的时候，你要在他的背后杀了他。那就多留他一天。你拿来的资料很有用，我调配出来的药剂成功率在50%以上。那还等什么？可也只有50%，已经很多了。唐德里的每一个人能够活着的机会，都不会比这个数更多。我加了一些镇静剂，注射之后你会睡一会儿。如果早上你能醒来，就代表药剂发生了作用。如果醒不来呢？那你会不知不觉地死去。没有痛苦。500块还算不算数？这是我们沈家的传家宝，我可以拿它做抵押。你救我活命，保我平安，要不然我砸了你的佛像。你要是敢把这佛像弄坏一点，我会让你死得很难看。稳住心神，跟着呼吸，放慢心跳。病毒扩散的行动方案，召集所有的人，准备打一场硬仗。何平安，作为军人，我必须向你致敬。在战场上，你能战胜敌人；在感情上，能战胜自己。你是一位出类拔萃的战士。这种感觉真好。很宁静。只是很可惜。我的命活不长了。不会的，总有办法。平安，我一定能醒过来的。醒来我就能看见你了。大夫，开始吧。
将军，我们抓到一个女人。女人？她说是从唐德出来的，县城隍图的。城隍图，什么人？说是海东升的人。海东升？嗯，去，马上派人把她带过来。嗨。师父，姓何的救了你，没事就好。师父，我别叫我师父，我不再是你师父。师父，对不起。身子可好？和平安对你可好？好，都好了。要不是因为和平安，师父就再也见不到我了。快走，赶紧走！小日本的没一个好东西，山寨所有人都被扣在这儿，说错一句话就是个死。赶紧走，师父。那你也走吧。师父跟你说过。我走的是条不归路，回不了头。我帮你，日本大官接见我，让我交出这城防图。你要干什么？我要救出小猴子，然后再杀了日本大官。疯了吗你？听师父话，我求求你赶紧走。师父，和平安说的对，回头吧。你，跟我走。城防图呢？在这儿。交出来，给你赏赐。我有条件。图你都带来了，你还有什么资格讲条件？图是错的。错的？有几处最关键的地方都是错的。你不答应我条件，我不会告诉你。真是个有趣的蠢女人。说，说出你的条件。把小猴子给放了。和平安的孩子，对，是和平安的孩子。你是为他来的，我是为了报恩。你放还是不放？将军阁下，他要求放了那个小孩。你都看到了，将军已经答应了，交出城防图吧。我要先见到人，我不相信你们这些日本人。来人，把那个小孩带过来。要出大事，让兄弟们揣好家伙。什么大事？小日本子要卸磨杀驴。妈的，这边畜生！小日，有的小日本子能听懂中国话，别骂了。姐，小猴子，你还好吗？姐带你回去找你爹，真的。我要先送他回去。可以啊，我马上安排人送他回去。我不相信日本人，要送找中国人送，找海东升送。将军阁下，你也听到了，他要那个海东升送这小孩回去，恐怕这里有点小问题。这些都是无关紧要的问题。总攻马上就要开始了。这几个中国土匪本来也是用作当炮灰的，没关系。明白。来人，把海东升带过来。当家的，那我们离开小日本去哪儿啊？是啊，日本人这儿待不住，可唐的那儿，咱们也回不去啊。天无绝人之路。绝人之路。海东升，将军要见你。阁下，嗯，你们认识？认识。海东升，给你半个小时的时间，
马上把这小孩送到唐德去。让我去唐德？怎么？唐德城里的人都想让我死，我去不等于送命吗？海东升，别废话了，是这个人让你去的，要找找这个女人。乔乔，你走吧，别管这个孩子了，行吗？师父，何大哥对我有恩，我求你把他送到他身边，完成我心愿。乔乔，你是我的亲人，你是我唯一的亲人。师父，我也求你了，这是我唯一能为你做的。阁下，你不是答应过我吗？让海东升送这孩子走，否则你别想知道这陈房图里的秘密。乔乔，好了，海东升，马上把这个小孩给我送到唐德，快去。大当家，大当家，大笛子。向日葵，我这是你祖宗。大当家，别让小日葵听见了。听见怎么了？我这是你八辈的祖宗。大当家，咱们不是去唐德吗？我们一定要去唐德，把孩子带进城，一定要找到和平安。那唐德是活路，不是死路吧？兄弟们，唐德是死是活，我海东升不知道，我不奢求大家。我们死了那么多兄弟，连这孩子的命也是乔真换回来的，所以我一定要进城。愿意的跟我走，不愿意的，我们从此各走各的。给我，兄弟们，走走。你们中国人有句成语，叫做“图穷匕见”。你们日本人疑心也太重了。我这里面是有一样东西，是一把扇子。不信你看。哦。很精细呀。说吧。于鹏城本来在这儿，地图上写在这儿，县政府地图上在这儿，其实是在这儿。于鹏城。把扇子还给我。你说什么？我自小跟师父学唱曲儿，扇子是不离身的。你会唱曲，那你应该给我们将军大人献唱一曲。哦，唱一个啊。Thank you.
这样的中国女性值得敬佩。怎么来？ここだ。寸法を立つことは少ない。お前らはできた。有一刻度だ。再过半个小时，我们的大部队就要进攻唐德了。那个时候，唐德将会土崩瓦解。我们的任务是配合大部队总攻，攻占中央银行，切断敌人的指挥系统。怎么了？待我们待的地方有什么问题吗？我们几个人怎么可能攻占中央银行？这你不用管，我已经做了安排。一个小时，我们只需要一个小时，只要让中央银行瘫痪一个小时，我们的大部队就会进城。而且我已经做了其他的安排，从现在起任何人不得单独行动，如果有人私自行动立刻枪毙。和平安60名，我们带几个人分为一组，可立刻的话把他喜欢以需要你一起拍摄把看你们去的。嗨，日本人都要打过来了，你还让老子开城？这是和平安的儿子，是我把他救回来的，快开门！和平安是个大汉奸，出卖兄弟，害死我们多少人，你肯定跟和平安是一伙的，赶快给我滚，不然我开枪杀人了。说什么？和平安是汉奸？你胡说，我弟是大英雄，你才是汉奸呢。来了，你们上来吧，怎么办？你是没打仗，我们占领空间，打！打谁啊？还能打谁？咱是中国人，打他娘的小鬼子！是。师座，有大批日军。多少人？应该是总攻。总攻？这么快？看来他们想一举突破城墙了。城内的攻势怎么样了？按照和平安的计划，已经修筑差不多了。好，那就一寸一寸的跟他们打。通知所有部队向城墙集结，警卫连也上去，不留后备役。必须让小鬼子知道，虎贲不是一口能吃掉的。分两路，你去集结队伍，我去城头。是。しめろ。我々は一緒に行きましょう。進撃。我用不着选择。我。
会报你。那背叛了藤原弥山，你不怕？我宁愿一死。你我也算是一种缘分吧。对，我们还可以是朋友。朋友是不可能了，因为我们共同爱着一个女人。那起码我们可以当兄弟，共同浴血奋战的兄弟。不怕我拖你后腿就行。藤原弥山现在不在，他一定是忙着进部署了，我们得赶快走。去哪儿？见祥林。干得好。下面我们干什么？现在指挥部被围困，于师长情况危险，我们得混过去救人。恭喜你醒过来了，宝没事了。嗯，你现在觉得怎么样？挺好的。哎，小姐，不行，我得回先生府。于鹏程和夏古乱，我们，对，你真的相信我？你告诉我吧，你之所以被藤原弥山骗，是因为你嫉妒我；你之所以迟迟不肯悔改，也是因为我。这种感受我体会不了，但我能理解。人活着，心里面都会有恨。藤原弥山就是利用了这种恨去控制别人。可他想错了，我们都是中国人，心里面最恨的是日本人。对，咱们现在就去找于师长。我跟你去。好。留下一半的人守住大门，虽然虎贲市的军人已经调去守城了，但是城内还有警察，尽管他们都是些乌合之众，但是我们必须要谨慎。现在是10点，离破城还有2个小时，我们必须在2个小时之内抓住于鹏程。要是2个小时破不了城呢？如果破不了城，那么为战而死就是大和民族的荣耀，更是最重要的英雄。你到底是怕我还是怕死？我都怕。那你就更应该盼望着破城，如果破不了，柴智新的军队回援，我们这些人全都得死。抓住于鹏程，我们这些人才能活。去呀，抓住于鹏程，抓住于鹏程，快去，快去，快去！参谋长，全都乱了，石头不知道在哪儿，各部联系不上，群龙无首，全都乱了。带着人跟我上城头。参谋长，上城头做什么？竖军旗。这样会引起敌方注意，暴露。我就是让他们都知道，不光让鬼子们都知道，还要让我们士兵都知道。军旗在，三军之魂就在，主帅就在。
人心的举动，但是又是多么愚蠢的行为。无动如山本是武田信玄甲州流兵法的奥义，同时又是孙子兵法的奥义。不过这必定是现代战争，身为指挥官，把自己暴露在最危险的地方，无疑可以提高士气。不过如果杀了这个指挥官，那么刚刚聚集的士气就会烟消云散。传令轰炸那边旗帜。军旗在哪儿？军旗在哪儿？军旗在哪儿？中国军队的每一个人，似乎都抱着必死的信心啊！不用担心，当于鹏程的人头摆在他们面前的时候，他们就没那么坚决。亲眼看见于鹏程进去了，为什么不强攻？这个大门打不开。金库的通风口在哪儿？找出通风口，把炸药从通风口钻进去，然后引爆，炸死所有的人。是。我要在这里抓住于鹏程，这些愚蠢的中国人靠不住。你，继续带领一部分人搜索，遇见所有的人，扼杀无论。好。枪声，会不会是咱们的人？师座，咱们杀出去。不出去不是因为贪生怕死，是为了大局。日本人攻城，同样也攻打了中央银行，而且时间拿捏得非常准确，说明他们有预谋。如果我死了，消息传出去，军心就散了。记着，不到万不得已，不要放弃自己的性命，那不是勇敢。是愚蠢。是。找于市长，是火药。没错，市长是火药。小鬼子是想把这弄成一个大炸弹，把我们爆杀。不行，我要把他堵住。不能，你堵住他，我们会憋死。这不堵会被炸死，这堵住会被憋死。师座。咱们该怎么办？敌人是想逼我们出去，这是圈套。现在我还不能死，在这关键时刻，我一死，唐德必亡。这样，找到所有的通风口，全部堵住，只留一个，明白吗？是。枪声停止多长时间了？报告，有七八分钟了。说我们把对方的人杀了，现在也该回来了，到现在还没回来，说明敌人把我们的人杀了。就算对方人多，我们的人也会回来报信儿吧？不，如果对方是高手，不可能放着活的回来。你们几个继续留下，其余的人跟我走。嗨。Thank you.
枪毙命。是他，一定是他。阁下说的是何平安，是他进来了。我了解他，只有他会这么做。你们几个继续搜查。哎，终于有了亲手杀你的机会，真是让人兴奋呐。和平安。